们，格力空调就是全世界最好的空调，不服来战啊！昨天收回来的，今天就卖出去了，就这个效率，还有谁不服？你就来试试。就这个效率，也就只有格力能做到啊！昨天收回来的一匹的冷静王2代。 就是这台啊，昨天我们整回来的一匹的26的，就所有的空调里边，只有格力有这个牌面，今天收，明天就卖，哎，它就这么招人稀罕，你没招啊，这就是董明珠的实力啊。不然咱就没办法，那就水流不出去。对，这空调估计要装到最顶上了，要不然水出不出去，它冻在柜子上面啊。对对，你不是说我知道，也说我的，是的，因为你这个洞打的太高了，是有道理啊。冷静王2代，这好空调，明星产品哦。 是吧？你说这全世界最好的空调，这格力空调这如此抢手，这咋整啊？这咱要多收点啊！这那必须的，太抢手啊！你这老抢着干活，管子也不要我接，扎带也不要我扎，你说我来干啥的呢？我就是来参观格力的吗？来打嘴炮不行。这空调挂着还挺漂亮。 大哥，采访你一下，你这个你怎么就非要买格力呢？格力是咱国内最好的吧？你一进市场是不是就盯上它了？对，一进市场看那格力的了。哎呀，昨天才整回来，今天就让你买走了，确实是好空调，你识货。这是冷静王，冷静王是格力的明星产品。嗯，你家全是格力的吗？贵，这空调贵啊，这空调多少钱？啊，这空调绿油油的，让你整的还挺绿的啊。这多少钱？9000多吧。 贵，那你是格力的忠实粉丝，这董明珠要感谢你啊！啊，对，基本上都是格力的。呀，今天吃了大肉嘛，一下就起来了嘛，可以啊。29公斤这空调位置，一匹的。所以说下次都不要说小哥虚啊，不虚啊。这大哥刚才还以为我在表演呢，这空调是正重哎，你不知道大哥知道吧？正常的一匹的挂机，大哥我跟你讲。 正常的一匹的外机应该现在是在24公斤左右，它这个格力的为什么比人家贵个买的时候贵个300-500块钱，就是因为它用料真材实料，它29公斤这空调。这有的时候啊，其实我们做视频也好，哎，给顾客装空调也好，都不是吹牛的。你看大哥客厅人家就整的就是格力的圆柱形柜机啊，当然那款柜机非常的漂亮啊，绿油油的。 那款空调我还没装过，确实好看。然后也是人家用过了以后才知道格力确实好，这家伙贵是有道理的，知道吧？你不能瞎讲，知道吧？你不能讲人家又贵又不好用，那是不可能的，知道吧？永远都是一分钱一分货。它这个空调洞实在是太高了，还给它喝点雪碧，倒点水进去看看呢，外面能不能流出去？这洞实在是太高了。打了质量16度。我们装空调的时候啊，遇到这种就是孔打的特别高的，一定要 注重这个排水问题，为什么？要不然你现在给人家装好了走了，那回头人家顾客夏天一用，家里哗哗滴水，还是要打电话，还是要找你。所以做事呢就要认真负责啊！装好空调呢，那必须得配好师傅，知道吧？好师傅就是必须要认真仔细做到每一个细节，是吧？跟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有道理。好空调必须得配好师傅来装，是吧？对。现在我们开了有几分钟了啊，然后这个冷气是哈哈的，吹得呼呼的。 效果行吧，大哥？满意吧？满意。你相中的还是没问题的啊！这开玩笑，这可是全世界最好的格力。说明我的眼光可以。你眼光可以，对，跟空调没关系，你眼光可以。这属于人家识货。对。我还是忍不住要过来看一眼这个格力的设计师啊，真是对颜色是不是非常的执迷？你看，配上大哥这个小绿萝，这个绿萝吧，它长得还挺好，这绿油油的，好看。 看刚才这个柜机那个绿萝啊，从两边从那个牙发下来，很漂亮啊！配上这个空调，真的很漂亮，就像一个美女往那一站，还长发飘飘的呢。你看这机器，这运行的声音非常的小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效果顾客对效果是非常的满意。还是那句话，你看顾客的笑容，你就能看出来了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这个大哥，目前有2套房子啊，2套房子里边的这个空调啊，全部都用的都是格力的，所以选择二手的时候，他今天其实没有想着买二手的，但是一进去看到这空调这么新，又是格力冷静王的明星产品，所以大哥一眼就相中了，必须要装格力的，就这么回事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